皇帝，那是爱情的学问。但我到目前为止都是我在学习的部分。你话要说的，人家高兴听。然后呢，像我在教导护理师的时候，护理师有时候你知道，现在护理师跟那个以前我们任劳任怨型是不一样。你会想过说，病人尿的湿了，大便在身上，我们是就会去帮他洗帮他擦。现在护理师不是哈，他一定是喊家属来擦哈，照护员来擦，好点很多。可是你当你在教的时候，你要教的让他心服口服，这要一点技巧。那也一样，我现在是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怎么跟老人讲话。跟老人讲话，我们刚刚在生理的部分有提到，他第一个会怎样？重听嘛。他重听就很麻烦的嘛，你听我的恭维回的时阵，请问要比手画脚吗？要。还有嘞，都写的，你要看他认不认识字啊。他不认识字，你写的再多也没有用。再来，你要注意的是什么？他有助听器就好，他没有助听器，在耳朵旁边讲。哦，我们还有用过麦克风，这麦克风可以拿来用，这是好的利器。然后，对，有小孩，很多的方法。那我是要讲的是说，我们要怎么讲，然后大家在沟通上，然后也可以带动这些老人的人际关系，因为大家来了，我们互相都认识，会病哈，因为我们又是病，还有说，但是说我们半年还会有很多人想要加入的时候，那怎么样带动他能够，他一定要求到了才能来。是你要怎么带动他能够也亲口呢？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呢？那可能第一个灯要关掉会比较清楚。所以在沟通这个部分，就像很多前线都会去访亲嘛，访亲行不行的嘞？你应该会说他想听的，也要说到你想表达的。对，那再来就是我们先这些我都可以跳过哈。那我要跟分享，我们在沟通就只有五个妙招。第一个就是微笑。今天破学了，要是摆了脸都不会笑，你觉得我们互动会好吗？一定不会嘛。这哇，我看你几一摆在不阿平哈，有没有听过这种闽南话最多的哈？不阿平就卖萌哈。但你要是一个微笑的脸，那每个看你这样都亲切。那需要大笑吗？也都不怕这样不端庄。所以就是微笑，中庸哈，拄啊好就好，或者是咪咪啊笑就好哈。可是你摆个咪咪啊笑，你的亲和力就来了，一切好说，对吧？好，过来嘞，你要有耐心跟同理心。耐心就是，你要把老人讲做一遍，对吼？做一遍吼，我无讲一遍两遍，比如讲做一遍，他做耐心，伊永远就是重复。你要有耐心。为什么你要有耐心？其实老人讲做一遍，你心内想的，你永远才讲过一遍，因为伊累积伊讲过。咱咧听的时阵，因为咱正常人，所以咱会较计算吼，即第几遍吼。有一遍，阮咧私自老人去甲护理师讲，我要未食饭。啊，你说我无食饭啊？护理师就甲伊讲，你食过哦，啊，伊搁行进来，搁来。哦，你说我足枵，我无食饭。护理师就讲，你食过啊？你我伫个办公室就听你啊演哦，爸就一直来，护理师就一直回都拢共款。咱一早啊话，我甲计算钱，真正是做一遍。这个时阵要哪？迄就是沟通有障碍，护理师的答案毋是解决伊问题的答案。其实你也甲出来，咱来做啥物？你是不是要累积一波奖金进来啊？对，所以这是按方法吼，不是干呐字面甲伊回应，安尼才简单尔。啊，你安尼就一直重复。同理心跟同情心不一样哦。同理心你可以感受他的心情，同情你是该刚刚做可怜的这样而已。可是你有感同身受。我们还没有到感同身受，那个就同情心，你懂医心，你要懂医的设身
属于一种行为，比如讲，你看一个社会案件，吼，咱会感觉哇，真有可能，那会真可能。可是同理心，你会想讲，啊，这个发生咱的思想，咱会安怎做？啊，你要甲伊做的时阵，你袂甲人家讲，我当然不可能。啊，伊的心情安怎？不怕有二次伤害。啊，你来讲，啊，我可以感受你今麦的心情，啊，你就回讲，啊，回讲，你就爱啥物？咱有够侪叫做倾听，下要听人讲话无简单嘞，咱是拢做爱讲话，啊，你会发到听人讲话，这是一个学问。啊，咱听人讲话，佫分五个层次哦。一个就是，其实就无咧听你讲伊个，啊，咱做咱个，听无听伊个，有这种个，啊，无就是敷衍了事，哦，嘿嘿。嘛是有这种的吼，各第三种有劲，伊要听爱甲听，啊无爱听爱甲人放掉，啊所以伊袂听就专讲。啊第四种就是啊要甲大家分享，你想听他爱专注甲听，老人也来，一定甲你讲一堆，啊你免甲回应吗？其实你啊手头啊甲伊无事，你就甲听，啊就看伊爱听啊就甲听。听完，你就会抓到重点。啊，抓到重点了以后，上好的就放第五个同理心。哦，你要稍微回反应啊，你才知影讲伊的心内话，互你听入去啊。否则你讲较侪，其实老人心理也很脆弱哦。我讲较侪，啊，你这护士小姐还是你这屏幕根本都没有听进去啊。啊，你是会打折，伊要来唔来的心情你很大。啊，你也拢有甲听啊。那我一定要做出什么行动？你有他听啊，他回简单的回应，你就感觉你被重视。啊，所以老人除了你爱甲听以外，搁啥？你爱尊重他。咱拢讲老人敢若囡仔，不过其实老人不是囡仔。咱家己老的时阵，要有做做囡仔吗？那嘛无囡仔，咱其他是叫有尊重。啊，咱要做这些广大的时阵，咱一定要甲伊讲，啊，互伊有种选择。不是讲命令，老人最受不了的是咱家少年那讲命令，那家己啊公公婆婆、爸爸妈妈拢赶快，你啊讲命令，根本就业意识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。那你要是跟他用三两的，可是你很技巧的把你那矮的行动配在里面，你就不得不学，你那矮的责任，懂不？现在好，啊过来，你要不要关怀他接纳？要，这种刚刚就是，大家来分享哈，那身体因为老化的关系，代谢老化呢，老人的很奇怪，的身上会比较重的体味，相信吗？不过为老人来嘛哈，真正啊，因是无洗澡，可是伊都是靠体味，那你有没有办法接纳？那家己要稍微想一下，那家己买刀啊，嘿。但是这种也是可以改善，连沐浴用品可以改变一下，其实是可以改变的。因为因为从我来带精神科病人，我唔洗澡，啊，我是问答好啦，啥吼，那阿妈妈就出来讲，啊，护理站我洗好了，啊，干啥？啊，已经是洗半桶吼，你干到一个，我一个少年人家出来，40出头岁。会长，我要是一天一个礼拜洗两次澡，我就可以去参加职能活动。我连职能活动的时候，就是用怕不秋花是咪让我打这样子。哎，因为伊拢唔爱洗身躯，所以那个甲故意的。结果伊甲我讨价还价，最后我甲讲，咱的瘫痪老人一礼拜是洗三下，伊脚手拢足好，伊上起码一礼拜爱洗五遍。礼拜六日我互伊放假。哎，你要他这是你企业要带点客啊，也执行吗？你过来问点客，早上问完，下午再问他。我去把我白纸黑字叫他签。我讲你这个病了，那我走，你刚有洗澡？我讲9点治疗时间嘛，9点以前洗好澡，你刚一个人去，不简单嘞。好，我就跟你讲，啊，你若无洗澡，很抱歉，你刚有肌肉底下就无用。也因为这个契约，所以你就会乖乖的听哦。其实跟大家分享，我不是讲老人不爱洗澡，
笑脸蛮开心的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尤其是男生哦。奇怪，不过你大概经常是那外经常是那样哈，男生越柔，然后有气喘病的更不爱洗澡，因为气喘怕冷，洗澡会过敏，容易喘。所以拢讲洗面膏爱伊个名吼，遇过个气喘病人只要洗澡，伊讲安尼伊会死。啊，可是因为伊以前伫个厝个洗澡，还是伫个那个机构个洗澡，非常做歹。啊，所以大家要洗面膏就开始喊救命哦，救命哦，这样子吼，所以很麻烦的，很难想象哦。护理之家的情形怎样？你们可以很难想象说，为了洗澡可以鸡飞狗跳吼。这种说简单的代志是无，嘿，啊，不过就是会鸡飞狗跳，做奇怪吼，爱洗身躯。我记得有一个老师哈，他的爸爸后来得了失智症，那也是不爱洗澡。那后来他每次洗澡都要搞得鸡飞狗跳。啊，所以失智症有兴趣之后，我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沟通哈，所以赶快再跳回来。所以我们在讲的时候，有一些事情怎样要注意措辞。老人喜欢被说你很笨，还是喜欢被说你很棒？你很棒。你喜欢赞美吗？对不对？谁会喜欢被说你好笨？不会嘛。哎，所以那边带活动的过程，看他表现得很好，不要吝啬赞美，你知道吗？可是让他过度赞美。也不可以过度赞美，就适度的给他说，哎，你现在的表现，哎，很棒哦，这样懂吗？不然他会过度膨胀，会认为他什么都很厉害，有没有？我们一定要适度的赞美，但要是过度的话，就会变成虚伪，大家知道吗？然后要不要责备他？不要啦，其实有些事情你就示范一次，然后就看着，有时候一次不行就两次，好，还要不要翻旧账？不要去翻旧账，你一起弄啊那啊那，这个听起来就会很会担心，对不对？好，对啊，而且要不要当众讲？我都不敢当众讲，我护理师，我都要带到办公室去讲，然后还要喝咖啡。真的，蛋糕是比较麻烦，因为有饼干嘛，因为蛋糕比较容易坏，我们那个办公室没有冰箱，可是就要还要维护到他的什么自尊心。可是你不讲又不行，哦，你也知道，因为生命危险，就是说，以大家做志工没有压力，真的有压力是当护理师嘛？护理师其实，我都跟我的护理师分享，这是一个到福田，可是也是到最面的工作，你们知道吗？你做得好，你个人是有的良心，做得爱心，你就是做长做神书。你要是没有照着规矩讲，影响的是什么？生命。生命是没办法怎样，吸引会走过来了。可以用钱解决的事都可以解决，可是只要死了，什么都不用讲。所以是不是也是造孽最容易的地方？啊，怎么办？兢兢业业，这就是我告诉他们的。你一定上班时间警觉性一定要够。刚刚有一些就是经理跟后一些前线大部分分享。其实或许在台南这样生活了几十年了，从来没有车祸过。可是，在今年的十月初，我就绿灯直起哦。你也不会想说，突然间有一个回转的车来，那我们是不奇怪嘛，哈，那我们就会刹车。我才一刹，我马上就被撞飞了，因为后面的人不保持距离，就把我撞飞出去了。那飞出去了，或许很幸运，真的是天恩师德，我就是怎样。连头都没有撞到，就是四肢就是没办法，就是擦伤，然后擦伤之后呢，就也没断，就光光火撑有的。然后呢，我就观察了几天，因为是上班途中嘛，就有工伤险，公务人员就有这个好处，所以鼓励大家还是可以做公务人员。对，然后我拿了工伤假休息了大概五天哦，因为刚好遇到国庆日，你看。十月六号在，是十月十号国庆日，不是又连假吗？那所以我就很 lucky 就给他放了。放完以后，我就不想什么，可是刚好美香前前约我说，哎，我们要开这个老人班。然后我那时候有个心得说，要么就
又坏到脚了，这次就不得了了，坏到脚从来都没有骨折，我这次是骨折，而不是一条线哦，还打开了像 V 字形叶一样子，还在那里，那在那个位置又很惨，跟韧带的地方，我们知道我们骨头上面会有韧带，然后还有肌肉，对不对？那个位置就在韧带的下面，医生就说这不开刀把的钉子呢，只要一踩一放，那个韧带一拉，那个骨头又裂开，不会长。那怎么办？挨一刀嘛。哎，可是我跟你们分享，我又很要提哦。今年七月才通过哈，把脚的骨钉哦，以前一支自费要30000块，我现在不用自费，我就可以支付。好，不用的第一个哦，不用钱的了。啊，以后也不用拔出来哦。所有的开刀房的护理师都同事们都说，哦，护理长，你今天我告诉你，你300块很幸，我讲嘿啊，很幸三百，今天我到好诶嘛，啊，那个开刀啊嘛，开了刀呢，以前不是都打那个石膏吗？有看过扁背的那几个肌肉，啊，好嘞，跟这些关节是在这里，啊，我们脚腕、脚踝不是有个关节吗？那你要是打那个关节会怎样？就不能动。不能动，你到时候3个月以后拆石膏会怎样？还要复健。啊，所以现在科技真的很发达，就发你的这双鞋哈，它比石膏便宜，可是石膏贵，它7000多块。可是它有个好处，因为你脚踝你可以走可以动，以后就要复健，不用复健。好，但这些是题外话，只是我要告诉你，这样受伤了以后，心里会不会很难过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我也是出发心是好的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然后我就开始就请病假了，你不能动。可是你知道我刚刚不是有跟大家提过，我在精神科病房有急性有慢性。那精神科的急性，刚有提到说，心口前是大家很喜欢叫做喝酒，台湾的文化。酒，你们知道喝酒可以害死人吗？知道吗？发酒疯会家暴小孩、老婆嘛？那我们那个病人就是。就是酗酒，然后他这次进来就进，为了怎样，在家里打老婆，然后老婆受不了就把他带进来住院。他这个期间我在病假在家，可是他住进来他就怎样，喝酒的人可以不喝吗？你够开笑的，你们可以想象哈，你就是要等一下酒，那他就怎样破坏我们那个铁窗，还有玻璃窗，然后他就怎样要逃跑。然后他逃跑的路线，他看我就是下面哦，层层很多树叶。可是他，我们人生的脚步，你一定不能只看表面，你要看下面。那个树干是很细的，他没有看到，他只想说绿绿的，他下去可以像那个蜘蛛人，不是都是一尾树叶的粗尾的吗？他也是一尾粗尾的问题，可是下去怎样？他我不在嘛，我一起病假了。然后我就因祸得福，我没有行政责任，因为我真的已经一个月没上班了。所以你说要不要感谢天赐？是不是这样？对。所以呢，我只能跟大家分享，有一些事情不要想说哦，这就是你的苦难，不是哦，这本来就是你的难。所以呢，这我不会形容啊，我只能跟你说真的很感恩。那。那只是在跟你们分享说，可以服务大家，一定要趁着现在还可以动。哦，刚也给我看到10年以后，你根本不知道你会怎样，对不对？那讲到这里去有点不好玩，来，我们讲一下比较好玩的，常见老人家的类型。哦，你看有一个叫管家婆嘛，会吗？有肚围吗？那老人家难管嘛，这个也不好。一些文和一些安娜，然后一个开心，就是什么都要怎样，他都有意见。那你这种怎么办？你可以听他的意见，然后呢，啊，呵，来，咱得其中抓一样两样，让他觉得他有成就感，一点吼。他跟我几句很形象，指挥官，我问那个，有些老人很喜欢指挥吼，那你要怎么办？让他带读，知道吗？读经的时候，你怎么说啊？他不喜欢指挥啊，你让他带读，他就有发，他有什么？他有那个发表的空间，对吧？然后那个极干美的公益贵体，他就是活在回忆的，有吗？有各种老人，然后一人来听啊，然后你就干脆我们就办个
对吧？他个体上，不小心他一直不关心我，一直不爱惜我，也有这种老人哦。他一个感觉，当每个人嘘寒问暖一下，他得到照顾了，他就很开心。我也老了，每天呢，他说话艺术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最主要就是说有一些事情，我们不需要有很多的留言。那当然，我们就是该说的就说，不该说的就省掉。那伤害人的话，你明知道。